带你们看看生活在海边的猫猫有多爱吃海鲜。妈妈，咱好久没吃海鲜了。那还不容易，在家乖乖等着。今天天气不错，海滩上老鼻子人了，这一铲子下去，哎呀妈，差点滋我脸上。这种蛤蜊会呲水特别好玩，这是它呲水的大鼻子。救命啊！海滩上这种密密麻麻的小孔全都是，这水呲得越高，个头就越大。这个我们当地叫呲嘎，不知道你们那里叫什么。用水洗干净，这就是它原来的样子。还有这种小花杆，你们那是不是叫花甲？哎，太多了，遍地都是，随便一扒拉就是一大把。看这大哥像是来进货的，咱这够吃就行，半个小时就弄了大半桶。刚一回来，这些个小馋猫就围了过来。现在海水里泡上几个小时，吐吐泥沙。我要吃这个，还有这个。洗干净下锅了。老远就闻到好吃的了。一会儿给孩子们做个海鲜面吃，鸡胸肉和南瓜打成泥。一会儿看不住你就来偷吃，看来这猫也抵挡不了这刚出锅的鲜味儿。把肉剥出来，元宵你尝尝。不行，我这剥的还不如他们吃的快，赶紧端一边去。再加点嘎肉能提鲜，加点果粉颜色更好看。把肉泥装进裱花袋里，剪个小口，在海鲜汤里直接下面条，这面肯定巨鲜。几分钟就煮好了。闲暇的时候给毛孩子们变着花样做个猫饭，也是很有乐趣的一件事。面条呢？看这几个大快朵颐的，一点都不嫌弃我的手艺。米，你怎么不吃？其实猫咪和人一样，口味也有自己的喜好。